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大飞。现在的位置位于甘肃省张掖市。今天的话，出发武威方向，先去山丹取快递，差不多将近60公里。在张掖的话，看看车店能不能把车子先维修一下。要是维修不了的话，那就只能前往武威再看一下了。这里是市中心的电子城。旁边的话有一家捷安特店，还有一家喜德盛。这里要是修不了车的话，那就只能出发了。老板，修车可以吗？车子有点毛病。啊？师傅没在修不了，什么时候可以修啊？什么时候可以修？要不那车子修一下，今天师傅他那个休息了没来。没来。对。有配件吗？我买点配件，我自己装也行。什么东西啊？挡泥板。挡泥板？对。你去。那明天车吗？对对对，挣脱，你们这边有配件吗？前泥板断了。咋没有这种挡泥板？没有。对，没有这种挡泥板。后车架有吗？这个货架。对，车架的话断了，然后我想换个新的。它就是中轴那边中间断了。车架有时有，但是你要是还要是背重的话，就是窄一点的一种。有这样原车的吗？原车的没有。原车的没有。对。就这个轮胎，有一点，就是它偏了，变形了，能不能就是紧一紧？哎，你那削圈呀，就得。啊，对，就削一下圈，可以削吗？师傅削不了，他这休息去了，没来呀。今天休息了，没来。哎呀，这都搞不了，怎么弄？哪个型号看着是？没有这个挣脱2吗？哦。没有这个原车的货架吗？没有。泥板也没有。哦，因为这个挣脱我们这边没有，我们这买鸡脖系列嘛。太少了这个车子。对。那还没办法了，就你们这一家车店，那要没有，那整个市区也就都没有了。对，这个跟哪都他都没有。对。那只能往武威或者兰州方向了看一下了。对，兰州应该有。兰州应该有。对。哇，还好远嘞。你这装备太重了，这是的。对，我怕走那个颠路，那个颠路的话，容易一下把货架又颠坏了。它本身那天被车撞坏了。我走公路还好走，我走颠路的话，我就怕它又断了。要不从这边走个高台，走这个啥，武威也好，兰州几乎都是平路。几乎都是平路。那还好一些。没有颠路，都是柏油路。那要没有配件的话，那我就看一下吧，是吧？行。你是胎是不是换胎了哦？胎我换了，我这个胎的话好一些，原车胎不行，太薄了。行。你再往前走一走。那我再往前走一走吧。行，谢谢了哈。再见。修不了呀，这一路，哎呀，没配件，这个车子还难弄，只能往兰州方向了。我估计武威也修不了这个车，太麻烦了。车腿还松动了，差点掉了。幸亏刚才发现了。吃个中午饭。这边有这个牛肉拉面。你吃的啥？啥嘞？来个牛肉面吧。牛肉面。对，张掖这边市中心吃饭真便宜，
7块钱一个鸡蛋，1盘黄瓜，然后一个牛肉面，是不是很实惠？价格不高哈。旁边就是西夏国寺，张掖市中心啊，这个寺庙真多，差不多有个5、6个、6、7个好像。张掖市博物馆，市里的博物馆就比县里的博物馆要宏伟气魄。这应该是在以前的老建筑上重修的吧。好像是没动，直接原地建了个博物馆。这应该以前也是个大型的寺庙啊，还是直接把墙皮挖过来了，全都是壁画。北凉疆域地图，以前的时候。西凉、北凉还有南凉3个地方，张掖的话属于是北凉。水晶世界，唐代的，以前的时候唐代的炼造工艺就已经很不错了，跟玻璃球差不多，有点像。铜钟。绿松石，这就是绿松石啊。西藏绿松石也比较多，新疆其实也不少。这边都是一些西域的一些陶器。白玉灵芝，外出参展。好多东西都出去参展了。景泰蓝瓶，这个东西比较珍贵，在铜上烧上去的这个花还有花为生啊，这工艺非常了不得。昨天晚上睡得晚，今天起得早，有点犯困，找个地方休息一会儿，休息1个小时。对过是张掖市客运站，还没出市区来，远处能看见山了。这个山叫啥来？山下面翻过去这一块吧，好像是，前面就是山丹。这会骑不了车，哎呀，一骑车就犯困，睡一会儿吧，休息一下。这里有牛羊肉，还有卖烤排的，买点干粮，然后买点肉吧，在这里。这一个萝卜就够了吧？够了。葱花饼，还有这个小圆饼，6块钱的，买了一个萝卜2块，1块8。22块钱的羊肉。
哦，26块钱的羊肉哈，这个羊肉是22块钱一斤。到店买的话，羊肉是不是很便宜啊？还行哈。忍不住了，先吃2口，真香。有点微甜，因为是刚烤出来的哈，确实好吃。这个玉米2块钱一个，这个特别新鲜，直接煮就行。这个312国道大车太多了，哎呦，我都头疼。我听到大车在我后面走，我浑身难受。哎呀，找个地方合适露营的地方就露营了。今天也没走多少路，今天就在市区转了转，然后休息了一下。出了城区，看有合适露营的地方嘛。明天的话，再往山丹方向出发。今天有点状态不是很好。先沿着这个312国道，先要走个几十公里吧，然后有小路，我就抄小路了。这一段的话是没有办法避开的，只能走这个国道。从这个岔路口就离开312国道了，走的我心惊胆战的，总算是离开这个国道公路了。这导航也不知道把我导到哪里去了。前方沿当前道路继续骑行大约790米。不知道这个能不能走，好像是2条路，上面是一个景区，二坝水库。哎呀，真烦人呀！这个导航太坑人了。今天我可能要在这里露营了。这个是收费的哈，以前现在好像是没有。哦，这是个停车场。这是个停车场呀，旁边还有个亭子。二坝国家水利风景区，感觉这个天要下雨啊！我看了天气预报也没有雨，不知道怎么阴的这么严重，而且还刮风，有水，方便。上面还有小亭子什么的，但是车子上不去哈，弄一个大台阶儿。我就在这个梅卫这里露营吧。现在这个景区应该是没有人，这个季节。对过的话还有一个工地，我看刚才工地的车子还停这里，现在又开走了。这个锁就这样的，可能现在停车场就借用给工地了。这位置还挺好的，搭帐篷了。下雨了，哇，真的是下雨了呀！这雨点子看见没有？哇，我真服了，在这个上面搭个帐篷了。刚才工地的一个大伯，然后过来说在这边录音可以，说让我去他们工地的那个板房去睡，跟他一起，他也一个人在这边看工地。我说不过去了，给人家添麻烦。这个门锁上了，明天早上要走的话，车子可以推上去，那边还有个南门。要走的晚的话，工地来上班了，然后他们车子还会停在这边，这个门应该还会开，到时候明天再说哈。主要是风太大了，今天晚上天气多变。这大伯说这边天气说变就变，还和沿海啊、内陆啊不一样。天气预报显示的没有雨，这还不一定嘞，看这个天。
阴沉沉的，风还很大，我就搭在这个地方吧。倒点水把锅刷一下。那天煮的紫菜鸡蛋，喝完以后没刷，这简单一弄就行了，这个好弄。先把这个羊肉过一下血水哈。哎呦，哎呦，卖了！哎呀，有点不平。幸亏今天水多，离水龙头近，要不然还没水了一下。把这个汤换掉哈，洗一下，然后重新煮。这里还有今天买的2个苞米，把这个苞米掰一下下锅。把菜板上切。这个白萝卜洗一下，这个萝卜有点大哈，本身要没有苞米，我可能就直接用一个萝卜了，切一下。我喜欢吃上面这一块轻轻的，就下面也还可以留一块哈。萝卜的话，就用这一块就够了。全部下锅。再来点盐吧。倒到水里让它化开就行了。用了大半瓶炖这个羊肉，哇，一锅汤都快收完了。这个汤都煮的白白的、油滑滑的了，已经可以吃饭了啊！吃饭！闻着你知道有多香吗？哇，玉米、萝卜还有羊肉，啊，香味扑鼻啊，真是美味大补。今天晚上吃饭，就是天气有点冷，我尝一下这个肉炖的怎么样啊？我这一瓶气炖完了，这一瓶气小火能炖3小时，我炖了将近得1个半小时吧。因为盖子盖不严嘛，我就这样慢慢炖的，还有点劲道。
好吃。真筋道。明天的话，去山丹取快递，还有一件快递没到，明天应该到了。距离山丹有40公里，差不多。还是有一点不好撕，要是纯煮透了的话哈，那肉一撕就掉。山上海拔1400，也属于是高海拔地区。羊肉全被我吃了，还剩下4个玉米，一点萝卜，还有一点汤。明天早上起来热一下吃。你知道这个玉米煮的多好吃吗？用这个羊肉汤，非常非常非常棒。睡觉了，明天早点起，然后出发山丹去取快递。明天见。